读白话佛法、念经、许愿、放生，让我咳嗽康复痊愈。2022年春天，我咳嗽一直不好，我就运用师父的3大法宝来求菩萨慈悲保佑我咳嗽早日康复。1. 我向菩萨许愿1个月内念60篇白话佛法。2. 许愿108张小房子给我的要经者3个月内完成。3. 许1200条鱼、99只甲鱼到年底完成。4. 转部分功德，消除我咳嗽的业障和冤结，让我早日康复。又许了108遍消灾吉祥神咒、108遍解结咒、108遍准提神咒，求菩萨保佑我心想事成，早日康复，病好了现身说法。于是我就按照许的愿力，一一去践行完成，不知不觉，我的咳嗽就彻底好了。菩萨妈妈真是大慈大悲，闻声救苦，有求必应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父。通过发生在我身上的灵验案例，我明白了一定要多读白话佛法，多听师父的开示，开智慧消业，多念经还债。没有念经的人要早点捧起经书，闻到佛法，早学早受益。希望我的分享能让新老师兄增强信心，坚定道心。希望还在徘徊的没有念经的人，快拿起经书来念经，心想事成，离苦的乐，改变命运吧。我的分享结束了，分享中如有不如理不如法的地方，请南无释迦牟尼佛慈悲原谅，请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，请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和龙天护法菩萨慈悲原谅，请师兄们批评指正，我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兄们背。分享人丁师兄，2023年9月14日。